佟丽娅和董璇两人一直被称为撞脸姐妹花，让粉丝犯脸盲症。10月19日晚，佟丽娅通过微博晒和董璇合影，调皮地写道，世界上真没有两片相同的叶子吗？并特意艾特董璇。照片中，佟丽娅和董璇梳着一样的披肩长发，右手撑着下巴，都有着好看的 V 字脸，不仅眉宇间相似度极高外，就连笑容都非常的相像，不是姐妹更酷似双胞胎，让人傻傻分不清楚。此亲密美照曝光后，网友纷纷围观并留言称，哈哈，你们俩连发际像都像呀，一样温婉，一样美丽。更有网友称，你俩真的没有血缘关系吗？像极了双胞胎。佟丽娅和董璇两人一直被称为撞脸姐妹花，让粉丝犯脸盲症。10月19日晚，佟丽娅通过微博晒和董璇合影，调皮地写道，世界上真没有两片相同的叶子吗？并特意艾特董璇。照片中，佟丽娅和董璇梳着一样的披肩长发，右手撑着下巴，都有着好看的 V 字脸，不仅眉宇间相似度极高外，就连笑容都非常的相像，不是姐妹更酷似双胞胎，让人傻傻分不清楚。此亲密美照曝光后，网友纷纷围观并留言称，哈哈，你们俩连发际像都像呀，一样温婉，一样美丽。更有网友称，你俩真的没有血缘关系吗？像极了双胞胎。